大家好，我是 UPC Online 办公室的经理丽丽，我现在来带大家参观一下我们的办公室。就在这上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我们办公室的一个全貌。这两面墙是大学授予我们的官方合作机构的证书。大家好，我是 UKECN 办公室的经理丽丽。我们办公室主要侧重于服务世界各地的中国留学生。截止目前为止，我在教育行业已经工作十几年了，这些年来已经成功帮助了上万名的中国留学生入读自己的理想院校。我的团队擅长处理世界排名前100的院校申请以及各种复杂案例的留学规划，希望每一位学生都能够通过精准的留学规划入读自己的梦想院校。Hello， 大家好，我是 UKEC Online 办公室的 Wensy 老师。刚刚我完成了一位同学的24留学规划，她是我的一位学生推荐过来的，是自己的妹妹。我的这位学生呢，今年也是刚刚拿到了帝国理工学院的 offer。在这里呢 ，Wensy 老师特别感谢大家这些年来对我的信任，一直源源不断地推荐身边的小伙伴们使用我的服务。Wensy 老师在从业的四年中，截至目前为止已经成功帮助上千名来自世界各地的中国同学顺利入读理想的院校，其中以 G5 和 QS 前100的热门院校为主。Wensy 老师最擅长的就是高端院校的申请以及复杂案例的处理。对于第一次选择出国留学的同学们来说呀，信息的不对称很容易导致大家错失名校。Wensy 老师知道，留学对于每一位想要出国深造和镀金的同学们来说都是至关重要的，甚至有可能改变自己的人生轨迹。Wensy 老师也会竭尽所能帮助每一位同学精准定位和规划，最终帮助大家入读满意并且适合自己的院校和专业。如果有需要的小伙伴们就可以赶快来找我啦。最后祝大家申请一切顺利。Hello， 同学们大家好，我是 Online 办公室的咨询顾问 Coco 老师。我正在跟进一个挂科转学申请的案例，现在已经帮他拿到3个 QS 前200的 offer 啦。我毕业于曼彻斯特大学，已经从事教育行业7-8年了。丰富的求学和工作经历使我获得了很多宝贵的经验，使我能够更精准地为学生进行定校和专业筛选。由于我们是 Online 办公室，我们的学生是来自世界各地的中国留学生，这也让我对各种各样复杂的案例谙熟于心。截止目前，我已经帮助千余名学生获得了来自 G5 院校的 offer， 并帮助了很多学生成功提升了自己的学术背景。感谢信任我的每一个学生，我会尽自己最大的努力帮助大家，送大家进入理想的学校。欢迎大家来找我免费咨询出国留学的规划方案，祝大家一切顺利。